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第二轮小记。前面这个关于二次元头像的视频好像很无趣，今天要分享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读片工具，功能非常非常强大，将图片或者说照片变成对应的素描图，不需要 PS， 仅仅只需要一个上传，而且转化、生成、下载都是免费的，这转化的非常完美。可以看一下原图，这是原图，素描图，素描图，因为我选了不同的风格，后面脸长是不一样的。视频篇幅有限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搜索我的个人博客老郭种树。这里是我的大本营，内容更加丰富。就是这个网站，功能很强大，还有很多其他的功能。照片变成素描只是它其中的一个功能，还有很多其他有意思的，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试一下。先来看一下图片直接生成对应的素描吧，这两个都是素描和油画。特色素描和油画啊，我选择这个吧，体验艺术家的享受，快速将照片转化为草图和素描，然后可以选择绘画材料，下面这是不同的风格或者说不同的绘画材料，我就选择这个吧，可以从本地上传，也可以通过链接上传，我本地特意准备了一张图片，就用它来试一下，这一张，这一张得出的效果好像没有前面那一张，没有这张好，这是因为它照片这一片就是黑色的，选择保存和共享，点击下载，放到桌面吧。整个使用过程就是这样，其他的风格、其他的种类、其他的效果，使用过程都是这样的，上传，然后保存、下载。除了素描，还有很多其他有意思的功能，比如这个新现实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很多难以实现的事情，比如将自己的样子挂在大气球上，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但是提供了这些模板，这些效果都是有可能实现的。看一下这些模板，主要看你有没有感兴趣的一种模板。这使用和刚才都是一样的，这种模板、这种图片生成出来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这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一个图片网站，并且这是图片工具系列的第四个视频。这个网址我等会儿一样放到我的图片网址导航中，有兴趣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尝试一下。接下来的几个视频我会继续分享图片处理工具有关的，有兴趣的朋友请订阅关注。好的，拜拜。